妈妈，这是谁的影子？有两个犄角，这肯定是牛的影子。不对不对，这是奥拓之父的影子。妈妈，这个是谁的影子？爪子尖尖的，这肯定是大怪兽的影子。不对不对，这是贝利亚的影子。妈妈，这是谁的影子？我知道这是谁的影子，这是卡米拉的影子。不对不对，这是你自己的影子。走，普通的不行，可爱的不行，性感的不行，霸气的不行，害怕的不行。一二三变，哇，弟弟变成了滑板车，臭弟弟，叫你平时跟我抢零食，我踩我踩。姐姐不许欺负弟弟，该你了。一二三变，姐姐变成毛绒玩具了，臭大宝，叫你平时不听我话，我拍我拍。爸爸快把大宝放开，该你了。一二三变，爸爸变成了一只大皮球，还说别人不听话，家里面就你最不听话了，去你的吧。哎呦你妈。站住，给我站住，我要赶紧躲起来。哎，这里有个婴儿车，不准哭啊。哎，宝贝怎么了？你是谁？你怎么坐我儿子的车？赶紧给我下来，看我不打你。啊，别打了别打了，我马上下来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警察叔叔他抢我的车。赶快跟我走。谢谢警察叔叔。妈妈我饿了，好累，妈去给你把饭做。妈妈我渴了，好累，妈去给你烧水喝。妈妈我冷了，刚做的棉袄穿上吧。我是妈妈的小棉袄，妈妈的心窝窝。我打死了一只蚊子，小小丽真厉害。怎么变成橙子了？妈妈，我打死了一只苍蝇，小小丽真棒。怎么变成香蕉了？妈妈，我又打死了一只蟑螂，小小丽真勇敢。怎么变成菠萝了？妈妈，我把大老鼠也打死了，小小丽你胆子真大。怎么变成柚子了？这里怎么这么多水果？我来吃个橙子，怎么变成蚊子了？吓死我了！还是吃个香蕉吧，怎么又变成苍蝇了？那我还是吃菠萝吧。妈呀，又变成蟑螂了，我只能吃柚子了。哥哥，柚子不能吃，是老鼠变的。哎呦我的妈！